我之前的女朋友，我带她去意大利的时候，其实她没有打算买什么东西，她从台湾带了很多很多漂亮的洋装。那我觉得洋装是很好，因为她想要在意大利找那个跟你一样做那个时尚的大道。当然，去时尚之都，当然是要这样子、啊。问题是，我城市有一个很特别的风叫 Bora， 那这个风其实是很大很大一阵，大概以如果是蛮大的话，一阵风有可能200公里。所以就是跟台风差不多，非常非常的非常恐怖的风。那我就跟他说，我觉得你带那么多洋装，你可能不会穿啊，因为我们城市的女生其实都穿简单的牛仔裤啊，我都没有看到女生，我的第一次来台湾才看到人家穿那个洋装。小洋装，对啊，可是他就是硬要带，他觉得这样才时尚。所以我们去的时候 ，OK， 第一天我们去逛街没有问题，然后她很漂亮，大家都在看，那我觉得，That's right， 对啊，我女友。第二天，哦，波拉来了，然后就第一阵风，那个洋装线上去了。第二针超大的，整个洋装都在上面，整个内裤都露出来了，就是玛丽莲梦露那个经典画面就对了。可是他来不及这样，所以他整个都在变成就跟雨伞一样，是包住台风下面。包住，等下那天穿的内裤不是这样，他是这样。没有这样，所以超滚放那个白色内裤，就是马上就把它拉下来，内裤拉下来，不是，好大方哦。要不要好好聊？好，我要好好聊。我遇到的就是那些女生会带太多的高跟鞋出国，对，真的搞不懂为什么要带，真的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是不是好奇怪？就是你会带吧？不会，因为我都带短靴，短靴是就是任何的裙子什么都可以配，这很正常啊，很正常啊，对啊，就是。我遇到一个朋友跟我去香港3天而已，然后香港穿高跟鞋，对，我就是这样，因为香港才能要穿高跟鞋，兰桂坊啊，没有，谁像你都是一些去那个什么，甚至你香港就是逛街买东西吃东西嘛，那你为什么要穿高跟鞋？所以 Stacy 白天也会穿高跟鞋、啊？不是啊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就说哈，他就穿高，我说你干嘛？就是很，因为我们要逛一个商场接一个商场这样逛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干嘛穿这样？啊，这样漂亮啊，我们就是要漂亮、啊。而且你怎么可能会带他一个商场逛过一个商场？逛逛而已啊，去就是买东西逛吃东西，不是香港就这样吗？对啊，对啊，为什么要穿高跟鞋？他穿高跟鞋觉得漂亮，他为你，他想让有面子啊。可是漂亮回去很累。其实我，如果你说我觉得还好，我当然是大家舒服开心，因为他高跟鞋穿得很累很痛，反而他心情不好，今天晚上就不开心、啊。可是你不是最爱就是模特穿高跟鞋吗？还好，其实我戒很久。要再聊，跟我聊时尚。所以其实去香港最好是穿舒服的鞋子，对不对？那他穿什么？对，就是小伦哥刚刚说了一句话，就是漂亮没错，可是会累。我遇到就是这个问题，就是我看到他两个行李箱，一个是衣服，一个全部是高跟鞋，我就问他，小姐，你有没有去过香港？他说没有。我说跟你讲，我们一定会走很多路，你要不要就是把这些个高跟鞋选一个你最喜欢，然后带一个布鞋就好了。他不要，不听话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第一天到香港咯，从早上到晚上走来走去，打客运啊，打捷运啊，打车走来走来逛街，到晚上我们去那个太平山，他就放弃了，他就在那边的店卖个一个跑步鞋，然后就请我就是把他的高跟鞋放在我的包包，我说 OK， 你有没有听话？你看就已经买了一个布鞋，对，结果在香港3天，他完全没有用到他的高跟鞋，一直都没有用到，可是他自己买了好多东西啊。回台湾的时候，两个行李箱放不下，跟方安一样的问题，他就把他的东西放在我的行李箱，然后你穿他的高跟鞋，没有，没有，好想看那个画面。刚不是说好好聊，好，对不起。他就在那个集成卖最便宜、最冷的一个背包给我背他的东西，到台湾背包就坏了。你那个那。香港街上哈，我有时候也是啊。你说多买个行李箱，有的时候很重，或者是又不划算，我都去买什么？你知道？返乡袋啊？返乡袋吗？对啊，就是那种红白的那一种，有没有？那个袋，哎，那个很牢，怎么弄都不会破。那个很好用，一个才港币20块，还25块，一大箱，让你好好的买。我跟你讲，后来我就因为有买那个返乡包，所以我每次出国，我都会在
塞一个反向包在里面，然后呢，最后就是真的行李放不下的时候，我就会把脏衣服放在反向袋，空出一个位置再放其他的东西。就像你多放一个包包在行李箱里面 ，U 比着一样，对，提着个拉链呢、啊、就不好提啦。对，其实男生有很多带很多鞋子是运动鞋，比如说我有一个男生朋友，他每一次出国，不管要去哪里，去香港、去澳门这么近的地方，还要带两个行李箱，一个是鞋子、运动鞋。一个是衣服，而且然后限量运动鞋，他们都盒子都不丢，对，而且对，全部都不丢。所以他的鞋子总量比他的衣服总量很多。然后每一次，比如说去香港去两三天，他会带大概十几双运动鞋，然后他都会用到。你知道他家里，他我觉得他真的有病。他家里有143个，到上个礼拜我去他家，他家里有143个。运动就运动，牧师皮鞋、运动鞋，每一个 Nike 的、Adidas 的全部双就对了，对，太夸张。他去香港两三天，为什么要带十几双？哎，你而且他没有用到两三双啊，就是每件双一样的，但是他会带十几双，我又不知道为什么。我这次要去安第斯山，那他高度非常高，那在去出发之前，我就有被告诫说你要小心高山症这个问题。那我就很怕高山症嘛，所以呢，我其实有去医院请医生开药给我。就是有那个高山症的药，他就说你要按时吃。然后呢，那个 Terry 就是专业的体适能教练，他又跟我讲说，因为那个高度很高，那我们都住在平地，我们比较平地人，你突然到这么高的地方去，你心脏会没有办法负荷。他说你要做很多的有氧运动，那最好的有氧运动就是爬楼梯。于是我在出国前两个月开始，你知道我多疯狂吗？我背着背包，每天爬8层楼的楼梯，而且用跑的。跟神经病一样，就是背包包、哦、然后就从地下室开始，然后就穿着球鞋就好预备，然后就啪啪啪啪啪啪啪楼梯跑到8楼，然后再下来，我都不坐电梯，就是为了要训练自己的肺活量，想说到了那么高的地方缺氧的话，我心脏比较可以负荷得来。然后因为耗子有去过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叫做一个全世界最高的淡水湖，叫迪迪卡卡湖，它叫 Lake Titicaca， 全世界最高的淡水湖，大概有3800公尺左右。因为耗子有跳下去游泳过，他就有跟我讲说：“我跟你讲，你去遐吼，你都要改跳嘞，你一定要改跳嘞，啊去修水才可以证明说你来过这里。啊，你一定爱穿比基尼，啊穿黑吼啊，你要减肥，穿比基尼在那个船上拍一张照，然后叫朋友帮你摄影，你都跳嘞改修水。可是你知道游泳的时候那个缺氧量又会更大，所以为了在迪迪卡卡湖游泳，我还特别去游泳池训练我的肺活量哦。就这样子，你知道过年前尾牙有多忙吗？那两个月我每天在爬楼梯游泳，就是训练自己的肺活量。好，我买了比基尼，买了那个蛙镜，全部都带好了。到了南美洲的那个城市的第二天，我就高山症。我跟你讲，我湖都还没下，我就高山症。那个药没有效，没有，就是可能有效啊，只是我有吃，就是没死不了而已。如果我没吃的话，可能直接死掉。高山症会怎么样？他那高山症就是因为那地方太高，4800公尺，然后他让你感觉就是你呼吸是吸起来的时候是没有空气的，你觉得你的肺就是。整个被压扁。你们上去的时候没有用那个吗？氧气吗？没有，因为耗子说不用买。什么、啊？很危险呢、啊。因为耗子说我把你搞你卖背丢脸，你有在慢跑的人买什么氧气筒？不要买。然后我就听他的话，我就没买，到那个地方去。那我自己又太兴奋，结果那个感觉就是有人用手用力捏住你的心脏，然后再转你的心脏一样，非常的痛。然后转完之后呢，你会。觉得很昏沉，然后就倒在那边，全身无力，然后一直喘，吸气吸不过来，就很像你溺水那种感觉。那又因为那个地方太高，4000多公尺，连我那个平常想说啊，这种太阳这么大啊，也无所谓。平常我们就是想说哦，天气冷，不太需要照那个管它防晒的事情。我到那个地方去哦，不到一个小时，我整个脸颊这边都晒伤。不到一小时，因为好像是。它高度太高，然后所以紫外线很强烈，所以我只有1个小时的时间，这边全部脱皮。